但是你先看吧。天哪，送小纸条，那都不知道是你写的，你好歹写个落款也行啊。但大家其实比较直接一点，就比如说我之前去逛商场的时候，还有人会直接来说，哎，你好，能加个微信吗？哎，我想知道你怎么拒绝他的。 有女生就是追你的方式，让你印象很深刻的吗？那个女生她把形容递给我之后，哎，给你啊，怎样？要不要在一起？然后就走了这样。我们今天也在现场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有趣一点点的读书会。不用室内，现在里面来。哇，好哩，哇，册中说包含呢，跟我哇心话中说为难处。那农农，你现场跟潇潇平时时间最长，你之前对他的第一印象和现在有什么不一样吗？说话小心点啊，感觉大家都会觉得我很凶。也不会从毕恭毕敬到变成是到，哎，这样，就是那个叫什么？那个是外面，里面是我扇爆发。不至于火山爆发了。